早起时啊，当时上班时间，有一个头毛白叔叔的阿嬷拿一支雨伞过来，伫斑马线遐想要过车路，但是几落台汽车、奥多麦拢做阵违规，大家拢咧赶时间，无人要让阿嬷过。有一台奥多麦看到停在遐，要叫阿嬷先行，但是有个轿车一直过，阿嬷进退两难。这是伫中和人性街甲人生路的巷仔头遐，阿嬷这个方向的车，算算的。头一批到九台车，刷来阁有八台车，有十七台车，拢无要让这个阿嬷。有一台奥托拜要让阿嬷先行，颠倒互别台车超过，阁有人歪头甲看。影片公布伫网络，大家开始回来回去。有人讲这个人是行人地狱，有人建议拢甲检举，嘛有人讲头前停，后壁继续冲，安尼嘛实在真危险。警察民众检举系统。本分局已接获中和区连胜街与连城路171巷口车辆未停让行人之交通违规检举案件，查证后将依法处置。中和分局呼吁驾驶人驾驶车辆行经路口应谨记车辆慢看停的原则，停让行人优先通行。依照法庭检举的程序，警方是根据人所提供的明确车号跟影像，犯两台奥多拜跟两台汽车，不爱让行人。奥多拜罚千二，汽车罚6000。警方呼吁讲，车爱让要过斑马线的人先过，要通过路口嘛爱减速，才会较安全。民视新闻新北市报道。